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教大家如何更换汽车空调滤芯。汽车在使用一段时间后，汽车内会有一些异味，尤其是在夏天，味道会让人很难以忍受。过敏人群坐在车里面可能会不停的打喷嚏。去店里保养，如果没有特别的要求，默认也是不更换空调滤芯的。如果在店里更换，工时费会比滤芯贵很多。更换空调滤芯本身也很简单，只要买对型号，装对滤芯方向就可以了。如果你不知道你车该用什么型号，可以在亚马逊或 AutoZone 搜索 Cabin Air Filter， 会让你选择车型及年份。请注意，还有一种空气滤芯 Air Filter 是为发动机过滤空气用的，不要买错。大部分汽车空调滤芯都位于副驾驶手套箱下方或里面，少部分汽车空调滤芯位于引擎盖左下方。下面以我的车为例，我的车空调滤芯在手套箱里面。现在我们打开手套箱，按箭头方向打开卡扣，这边也是按箭头指示方向打开卡扣，右边有2个。这里我们看到了汽车空调滤芯的盖子，我们按箭头方向往里面挤压，把盖子取下来。这个白色的就是汽车的空调滤芯，这里我已经换过了，这是为了给大家做个演示。原来汽车自带的是一个过滤效果很差的白色的滤芯，我们换成了这种带有碳的、有吸附异味作用的过滤网。我们要安装时候注意这个箭头的方向，就是气流经过的空调方向，我们不要给它装错，给它装进去。实际上，如果你装反了，问题也不大，就是过滤效果差一点而已。好，我们给它装回去。看到这个汽车空调过滤的盖子，这边有一个 up， 我们一定要上下，不然的话你会装不进去的。我们给它装回去。这个手套箱它底部是用2个卡扣卡在那根柱子上面的，我们给它固定上去，然后往里面推。当固定上去以后，我们再把两边的左边的1个，右边的2个给它固定好。我手里拿的这个活动的，它是里面是活动的，外面是固定在手套箱的，起到一个固定的作用。只要给它固定上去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已经完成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大家订阅、点赞、转发。我们下期再见。